民意调查显示，台湾有65% 的人民希望下架民进党，换人做做看。这什么意思？就是每3人中有2个人希望看到民进党下台。台湾人民需要改变，改变带给人民希望，这就是台湾的主流民意。我们的政府还在倒哭，刚阿扁在家里问大家，咱呢见钱还是和平？好，咱呢有钱还是善家？有钱，有钱同好。咱呢爱吃钱的政府，还是爱钱的政府？钱的政府。所以当年更加阿扁更加讲，我们要团结，团结所有的力量，做出建强酸点，下架傲慢独裁的甲级跟外国民进党建物，大家还是好不好？好。